哎，师傅，今天晚上还有十几部车过来，帮我装一下，要加几个小时可能。今天晚上我约了人嘛，没有空啊。哎，这小事嘛，来来来，这300块你先拿着，帮我装一下。加班费我到时候再另外算给你。好，老板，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。到时候你叫车子过来，3点都没问题。好的，好的。嗯。小弟，小弟。小朋友。怎么回事，陶哥？今天晚上我约了你。别笑。有人帮我加一下班，怎么样？我们俩的关系是吧？这个糟老头子坏的。加班费另外算给你。我因为有点事，主要是。来，谢了啊。好。车上的红牛随便喝。好好好。好。